车祸意外是一名女子开车左转之后说身体不舒服，竟然在车来车往的路上就这么倒车。轿车在路口左转后突然又倒车，就在车来车往的路口大回转不停往后开，直到开到对向的转角后才停下，造成放置在路边的盆栽被撞坏，里面的泥土散落一地，轿车后车身也因此受损。远景获报赶到现场，女驾驶还坐在车内。啊，你刚刚是怎么来这边的？开车啊。啊，你为什么会这样？是踩错档是不是？是心跳太快。车祸是发生在20号下午5点多，警方获报在新富南京路口有车祸，到场了解发现是一名44岁的高姓女子，开车从新富路左转南京路后，自称因为身体不舒服、头晕、呼吸困难，才会不慎在路口倒车撞上盆栽。自称因为身体不适，不慎在路口倒车，自撞路边的盆栽。经救护人员检视，女驾驶意识清醒，初步检查没有外伤，还是将她送医治疗。警方事后酒测，女驾驶也没有喝酒，确实肇事原因有待进一步调查厘清。另一起车祸则是19号晚间发生在屏东万丹下北路跟下汉路这处路口，双载的机车因为是闪光红灯，非常守规矩的停下来。没想到另一项的轿车左转时竟然直接撞了上去。骑车的女骑士连人带车被扫倒，后方的男乘客则是机警跳车毫发无伤。停在那边等车子过去，等那爱车好像就有点想超捷径就直接转过来，就没看到就直接撞上去了。其实这处路口因为常发生车祸，当地居民还特地架设标语易肇事路口、危险、慢等字样，提醒驾驶要小心慢行。机车守规矩礼让，却被超捷径的轿车撞上，也让看到的人傻眼。记者综合报道。